欣欣，你住哪儿啊？哎，他好像住挺远的，每天通勤2、3个小时呢。不是啊，我就住公司附近啊。那正好，生活物业修空调，你盯一下。这算不算变相加班啊？你怎么删了姑姑的聊天记录啊？手机没内存了，清一下。你还是先别删了，万一用得上呢？哎呀，这项目都已经结束了，留着干嘛？点到为止。他家客户群消息尾款库少了3000啊！聊天记录我刚删掉了。尾款没结清，你就删记录，出事你负责吗？还不快联系客户？工作要留痕，都说了别删，这不就用上了？兰姐，我家有事，我想请个假。事假必须提前申请，病假可以现在走。可是我没有生病啊，不能请病假啊。接收暗示。我刚刚看你老咳嗽，是不是不舒服啊？不舒服当然要请病假了。我没咳嗽啊，我请事假不行吗？都暗示到这里了，还听不懂，真没救了。哎呀，这不能通融一下吗？王姐，这边报账单给你，不能交了，昨天晚上就截止了，大家的都在这儿。这种暗示能少走多少弯路啊？小颖她下午跟我去见客户，没时间。啊？你今天不是不外出吗？他是那正好你有空帮我管数据啊。每次都找不到呀，你也不帮我。我帮你啊。7层的汉堡你分你给我吃了，你下巴脱臼了吗？别哭了！哎呀，造孽！喝喝来，那你喝。我给你接点。你没喝进去？还喝吗？喝。你这点够喝1年的了。还是算了，去看医生。大姐，这宠物医院。王源，出来了。我去啊，这真能吃啊！医生说怕我嘴漏，说我这脖烫，让我接口水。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你咋了？张嘴还疼啊？哎呦，医生说让我要总是张嘴。那你饭你也得吃啊。啥？不愧是你啊，能行吗？我来了，到了啊。可以吗？对。都到了。又脱臼了。快走吧！赶紧上宠物医院，帮南方闺蜜第一次吃东北婆婆丁。哎，这什么好吃的呀？这我们东北婆婆丁，哎，你指定吃不惯。我南方人可是站在食物链顶端的，就这东西怎么可能吃不了？这你真吃不了。我吃不了，我要吃不完，我要倒立洗头。这不就跟你们那个蘸酱菜一个原理吗？这有什么不能吃的？我还想吃独食，咋样？什么呀，这么苦啊？你头是真甜呀！我们都蘸酱吃。我就说嘛，有什么我吃不了的东西？这方法不对，这回不就好了吗？真是作孽！妈妈救我！对不起，我对南方人丢人了。对不起。哎呀，你还吃不吃了？那你等着啊，我给你打水去。我帮你回忆。给你洗头。逛超市1小时你就拿瓶水啊？这连啥也没买。主要是看这些零食根本不想吃。我也是，所以我拿矿泉水，你不要太甜了。等一下，我对零食好恶啊。当你觉得自己上了年纪，哎呀，你知道吗？我表妹怀孕了。你表妹不是在上学吗？这么大事她爸妈知道吗24怀孕不是很正常吗？结婚都2年了。什么？我还觉得自己是个小孩呢。现在07都18了，过年你都26了，45都30了。别说了，你比我还大1岁。虽然喜欢吃这个，你觉得苦吗？不苦啊，清楚啊，你尝尝。你再吃点芹菜，多吃蔬菜对身体好。天哪，我以为只有我妈喜欢吃这些菜。感觉自己突然上了年纪。兰姐，你怎么又买这件衣服？之前不都是黑白灰吗？最近就喜欢这种鲜艳的颜色，看着就开心，可能上岁数了。不重要，开心就好。突然就理解我妈那一柜子花里胡哨的衣服了。你看，让你等一下，我打个电话。你住我家去得给你妈报备一下。
不是，我要跟我男朋友报备。妈，这个点都睡了，而且他不得骂我呀？对呀，这个年纪不用报备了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现在才12点，你觉得？至少是对不起周末。那是。 나는 1학년 찬원. 4点，看这个。面最不回来。你们进地下车库到苹果层，往 A 区走就能直接靠电梯了。师傅，去苹果区 A 层。好的。转了一整圈，师傅，你能找着吗？我肯定能找到，我都开车多少年了。又转了一圈，哪里是苹果啊？导航也不显示啊。师傅，我再打电话问问。往前走，师傅。对，然后左拐。现在这地下车库，苹果、橘子梨 ABCDE 的，脑子里面点地图根本认不出。当代人的新型阅读理解。哦，是那个意思。哎，虽然我不开车，但是也得开门啊，这怎么开啊？有个按钮。死神快要回去，怎么开的是车窗啊？上面那个。太尴尬了。现在开车会都要做阅读理解了吗？终于上楼了。你家3楼是按3还是3A 呀？当然按3啊。3A 不能是4楼吧？对啊，你别上来了，在楼下等我吧。行，你家电梯真是我见过最风水的电梯了。现在这些电梯3A、L、G1、G 层，我动点脑子真的搞不清楚。不对，动了脑子有时候也搞不清楚。商场着急上厕所。哎，怎么是电梯啊？再找找，再找找。哎，这啊！哎，这个好像还是电梯。谁设计的呀？着急的时候图标根本分不清。再找。呀，你们俩现在几号楼啊？63号。哎，这6062哎，再往前走就63号了吧？有道理，我们往这走。这边都68了，不能走反了吧？这往回走也不对吧？63、61、62，那这得是什么格局啊？先往回走看看吧。哎，这往前走是43、44。6162，往前走变68了，往回走变40几了，中间那几号去哪儿了？买个早饭去，我就买个包子的功夫，怎么开起会了？哎，赵总，好的。刚刚见面聊得很愉快，我们这边会催镜子的。我这理由找的真棒。赵总挺忙啊，一大早见3个了。这时候不用这么心有灵犀吧？卧龙凤雏都还多一个。这次会议我们讨论一下团建的项目。怎么又是周末团建啊？夏天去室外是要热死鬼吗？大家想去哪儿呢？公司掏钱，那选个最贵的。排除饮茶。大夏天的排队太热了。别墅轰趴。也是没什么可玩的。选的都是啥呀？这才几个钱？3伏天还能感冒，太虚了吧？既然大家这么积极，那我们决定去小乐园了。大家鼓掌。也太狗了吧，还搞投票这套。好，他们都来亲戚，就我一个人诚实是吧？他们请假你怎么不请？你俩嘀咕啥呢？江总，我们说夏天去水上乐园太对了。有眼光。好一个狗腿子，大盘早来一天，我都不用这么为难。这么偏的地方怎么回去啊？打车吧。这么贵。